张云、李凯两个借差，喝完了酒之后，只觉得这天地倒个，天地旋转，就手一出溜就堆不到桌子底下了，晕过去了。武松一看，这就不用说了，肯定这是蒙汗药酒。蒙汗药酒，宋朝这个《水浒传》里边几处提到用蒙汗药酒。这个蒙汗药酒是什么东西做的呢？说法不一，有的人说呢是用曼陀林花做的，还有的人说呢是多味中药合在一起做的一种麻醉剂，喝完了之后就晕倒。为什么叫蒙汗药？蒙汗药啊，其实就是把大汉子都可以蒙倒。虽然那个蒙汗药写的是三点水一个干字这个汉，但是古时候这个汉和大汉之汉的两个字通用，所以叫蒙汗药酒。绿林中经常用这个东西把人蒙过去之后盗取别人的财物。武松明白这个，他一看这个酒碗就揣测一个八九不离十，这两位一晕了，武松更证明自己的揣测是正确的。武松往旁边看了一眼，一看呢，不知道什么时候那个老板娘已经上那个旁边侧室里边去了。武松就把他这碗酒端起来，哗往地一泼，这地是土地，一泼这碗就空了，把碗撂下。武松心想，看着这菜我也不能吃，说不定这菜里边也有蒙汗药，我要吃了这个菜之后我也晕倒了，我们仨可就全完了。武松在这坐着，那个老板娘上那屋去告诉那三儿和四儿，三儿三儿去过去看看，这仨小子差不离了。哎，这三儿出来，三儿出来之后走过来瞧，哎呀可爷，爷爷这怎么的了？这二位怎么的了？哎呀，他们两个人呐，走道太累了，天又这么热，不是中暑了，就是这酒喝多了，他们两个人不胜酒力。嗯，哎呦，客爷，您喝着我们这酒怎么样？你这个酒啊，我喝着劲儿还小点啊。你这个主食有什么呀？给我拿上点来，我肚子有点饿。我们这主食有包子。您尝尝，给我端一盘上来。哎，这三儿一转身回去了，进那屋之后看见那个女掌柜的，哎，我说掌柜的，这仨小子躺下俩，那大个子他没躺下，他说咱这酒劲儿不够。是吗？那小子个儿大呀，也可能他扛劲儿也大，告诉他给他换点酒，问他要不要，要要的话给他双加料往里下。哎，好嘞，端了一盘包子出来了。嘿，给爷，给您，您尝尝我这包子，新蒸的啊，水牛肉馅的啊。武松拿起个包子来啪一掰，我说你这是水牛肉的？没错，水牛肉。我可听说你们这个地方卖人肉馅的包子，有没有这事？哎呀，您别听那一套，我们这个大树狮子坡呀，做买的人特别多，他们别地方人看着都眼气，所以就给我们编巴造模，说我们这卖人肉馅的包子。那人肉馅能做包子吗？啊，您尝尝这馅怎么样。行，先撂这儿，我喝完了酒再吃包子啊。你换换酒。哎，您等着，我给您换最好的酒，比这个酒还要高，多要您点钱。行，我要好酒，不怕花钱。好嘞。这三儿到了里屋里边，又搬个小台来，把那蒙汗药加倍的放里边，拿个筷子一搅和，端着出来，您得尝尝这个，这个肯定比那有劲儿。好，武松把这坛子面揭开，这个小子一转身又进屋了。这小子心想，不用看，你只要喝了非躺下不可。武松把这个酒往这碗里边一倒，倒出来再一看，是这色儿比那还浓，更有点发黄。武松心想，我要把这喝了啊，肯定我就手就躺下了啊。
武松一看他们在那屋里头呢，等着呢，那是武松想，这包子我也不能吃，这菜我也不能吃啊，酒更不能喝，今儿个咱们就斗斗，我看你怎么着。哗，这碗酒又倒了，倒了之后武松把这个椅子往后这么一拖，就手顺着地，武松就躺下了，躺那儿把眼一闭，假装昏过去了。待了一会儿的功夫，里边那三儿又出来，嘿，女掌柜，三只肥羊入圈了。什么叫三只肥羊入圈？这都黑话，就是这仨人啊已经都晕倒了，成咱们的人了，随便摆弄了。这功夫那女掌柜带那四儿就出来，女掌柜出来之后在那三个人跟前一站，怎么着都躺下了？哼，哎呀，也不想今天晚上在这睡了，今天指定让你们仨都睡在我们后院里呀。啊，我告诉你们呢，你瞧这大个子呗，他说着话拿脚踢了踢武松这脸，武松就感觉到他那个绣花鞋那个大花蹭的这个脸有点麻麻约约的。你瞧这大个子没有，这个能出肉，这俩呀差远了，大个子肉还好呢，瞅这意思他好像练过，生个这肉肯定能有劲。武松一听，这地方大概是卖人肉包子的，要不怎么能说我出肉呢？啊，武松在那倒着也不动。三儿，三儿，把那俩小子先背到后院去，回来再背这大个儿。好嘞。三儿四儿两个人，一个人背一个，一个背张云，一个背李凯，一扯这胳膊往这一搭，嘿，一兜这腿背后院去了。背过去之后俩人转身又回来了，就剩武松，这三儿就过来，我背他，这小子个儿太高啊，我背着他哎呀有点费劲，一扯这胳膊搭到这尖上，这边一扯给我往这一搭，哎呀，这小子是挺沉，他站起来了，他站起来了。武松比他个儿高，个儿也高，腿也长，这腿还在地下拉拉着呢。这小子把他那么背起来之后往前一撅，他想往后边够武松这腿，他够不着。哎呀，嗨，这够不着。这女掌柜的在旁边翘着腰瞅着，你非得够他那腿呀、啊？你拽他胳膊把他拉拉后边去不就得了吗？哎，好，就这么地。这小子他妈长这么长，走走走。他拉了这武松往前走，武松心想，你把我拉了后院去，我瞧瞧你有多大劲儿。武松想，我给你用点功夫。武松调动丹田之力，使用他的内功来了个千斤坠，腰往前一塌，俩胳膊往前这么一压，使劲往前这么一坠，这小子背着正走着走着，哎，我说这小子怎么他死沉死沉的，我说不行，扑灯，他趴地下了，趴到地下之后，那四儿在旁边瞅着，耶，怎么着，背不走啊？哎呦，亏了你整天在后边还练，又举盾子，又扔石锁，十八般兵器样样都通，就让这么一个人把你压趴下了，那功夫呢？我说你小子你别吹，哎，我说不信你背，你试试他怎么样啊？怎么样，他不就一个人吗？躲开。过了一巴了武松，这三儿在底下爬出来，呵，我说他死沉死沉的，我刚背着还不那么沉，怎么越走越沉？越走越沉呐、啊！你天生就没劲儿，看我的！这四儿过来了，一扯武松的胳膊，武松都听得明明白白的。武松心想：看你的，看你的，我看你又能如何？这位把武松的胳膊搭到肩膀上，不就这么一人吗？有什么呀？这他背着武松走，开始武松没用劲儿，他觉得能把武松拖走，就拖到由打前边堂屋进后院这个门槛这个地方，这门槛就这么高，
离这门槛还两步的时候，武松就用上劲儿了，往下一坠，这小子自觉的，哎呦，心想，哎呀，他妈的，这小子是越背越沉，他有后劲，看来这门槛我得过去，这门槛，哎呀，他妈的，就这点门槛我就抬不起来了，这腿，我要抬不起来，这三儿他妈非笑话不可，我得抬吧。他这一抬腿没抬够尺寸，绊着门槛上呱唧就趴那儿了，这下来个牵强，牙都血出来了，血这一出来，这三儿在旁边就过来了，哎呀哥们儿，还是你行啊，哎，你比我功夫大呀，刚才我趴下怎么没见血，你还见血了呢，这个让武松压在身底下，我说，哎，别他妈看热闹，把他招下去，我动不了，你也动不了了，嘿嘿，光他把武松往旁边那么一周，武松就在这趴着，这位起来，哎呀，他是这小子怎么越背越沉呢？女掌柜跟出来了，怎么着？就这人你们背不到后院去啊？掌柜的，真的，我看这样吧，咱卸一扇门来，把他高那门上，我们俩抬着得了。呸！亏你说得出口。20多岁年轻力壮小伙子，连这么个人都背不走，我背。就这女掌柜来到武松的跟前，拿着脚一踢武松的脸，武松呢还在那假装昏迷过去。女掌柜一伸手抓住武松的手脖子，往前那么一提，一刀武松那个腋下，嘿，把这武松一抠这一下，就是两个穴位，啪一抠，就把武松整个抠站起来。武松心想，这个女掌柜会武术，一伸手是部位，他把武松啪抠了一站起来，就一转身，哎，就把武松给背上，背上，他往起猛那么一提，往起那么一颠，右手啪把武松的腿给抄住了。兜下来，武松感觉这女的比那俩伙计个儿高，她能够着我这腿，把武松的腿兜起来之后就往后院走，怎么就背不走呢？武松这俩手啊就那么搂着他这脖子，武松心里想，你兜着我的腿也好，这回你要能把我放得下，我就佩服你。这女掌柜背着武松走进后院，武松在他身后边把那眼睛一眯缝，瞧了瞧这后院，哎呦，一看这后院有3条宽板凳，都挺老长的。张云跟李凯呀，这二位一人一条，仰不朝天都放那儿，那边还闲着一条宽板凳。武松心想，这条板凳就是我的，嗯。一看呢，在两个板凳当间还有一个木盆，长形的杀猪用的那木盆呢，那木盆里边放着牛耳尖刀。武松心想，我的娘哎，真像那个人跟我说的，这地方要大宰活人呐。武松心想，没想到这个老板娘还能干这种事儿。行，就看这女掌柜背着武松就来到这个空着的宽板凳的跟前，他想把武松啊给放下，他背着武松这儿要么就放，他往里一放，他以为武松这手就松开了，殊不知武松这手紧紧的扣住了不松开。哎，嘿、哎，这不就放不下了。武松心想，你想把我放下，嘿嘿，没那一说。武松这两条腿呀、他不那么兜着呢吗，使劲往这女掌柜腰里边这么一夹，这回可用上劲了。这一用上劲，女掌柜就感觉出来，哟，三儿四儿快点帮着我把这手给我掰开。这三儿四儿刚想要过来给掰开，刚一说掰开，武松这俩手往回使劲一带，这脖子使劲往回这么一搂，
武松心想，我现在就把你勒死得了。武松梦里边这么一勒的功夫，这女掌柜脖筋一较劲，快点拿刀来给他捅了。女掌柜心里明白了，这个人呐没晕过去，这是故意的。那三儿跟四儿一听，马上到那木盆里边把这刀都拿过来。他把刀拿着来到武松的跟前，武松一看，我可不能让他刀给我捅到肋条上，捅上那我就完了。武松想，这回我值得撒手了。武松一松手，俩腿这么一蹬，油打他身上就下来了。油打身上下来一纵身，武松就跑旁边去，停足一站。哦，闹了半天，你们这是黑店呐、啊，开店带杀人的。这女掌柜往旁边一闪身，呀，看来你这个官面是专门冲我来的，是不是？啊？女掌柜一伸手，就把那尖刀接过来，这手拿一把刀，在那木盆里又拿起一把刀来，两把刀一左一右。我问你，你是谁？报个名字我听听。武松是你问我。武松想，我现在是罪犯，我别报武松，打虎英雄报武松行，现在我不用报这名字了。武都头。武松报了个官衔，其实这位女掌柜也没听明白究竟这是官衔名啊还是本名。武松接着就问了一句，我问你，你叫什么名字？问姑奶奶，我姓孙，我叫孙二娘，江湖上人送我一个外号母夜叉。这一报母夜叉，武松差点没笑了，心想冲这时候这人有点缺心眼儿。这个外号啊人人都可以得，有的外号自个儿可以说，有的外号不可以说，因为他这里边有褒贬两种。你比如姓马，姓马别人说他办什么事胆大，是叫马大胆儿。但跟别人有玄月的时候，我不在乎这个，我马大胆儿，这可以自己报。如果说他胡了八都，别人管他叫马迷糊，这个他就不能自个儿报了，说我马迷糊。马迷糊算怎么回事？说这个母夜叉孙二娘这名字不是什么好名。武松心想，他怎么自个儿报出来了呢？